只活心情，不活人生。大家好，我是小花猫。今天是4月10号，现在还在这个小旅馆里。现在上午一直在等一个快递，就是我那个睡袋太薄了，我又买了一个小毛毯垫到里面，要不晚上睡不着，太凉了。连外套不能穿了，这个羽绒服太热了。刚穿了一会儿，头上全是汗，换一个薄外套吧。穿这个衣服就凉快多了。早上看今天有点冷，所以就穿了个羽绒。现在看还是热的不行。哦，导航结束了，时间也过得太快了吧，舍不得。拿个快递。这个哪里？这写的枫叶县城字体。哎，我现在已经离开枫叶县城了，准备前往大同。这次不能跟着导航瞎走了，导航应该一段路一段路的查。不能直接导航到呼兰浩特，那样会被导航害死的。这边都开始浇地种地了，我们那儿要到5月初就可以种了。这边好像比我们那儿种的要早。而且这边还比较冷，没有我们那儿暖和。这边的风特别大，这边的人真猛，大白天就敢放火。要是我们那儿可不行，管得特别严。这才是中国当下需要迫切解决的问题。不管是哪里，不管是哪个城市，表面光鲜亮丽，垃圾处理非常拉胯吧。我们那儿的县城也一样，几乎无法处理，要不填埋，要不就是乱丢乱弃。总是这样对待我们的土地和水源，迟早会遭到反噬的。蔡冲镇到了，后面是下海乔家湾煤矿。我从没有见过极光出现的村落，也没有见过有人在深夜放烟火。晚星就像你的眼睛上。今天的风特别大，今天是沙尘天气。今天我不会走太远，因为前天自从爬山爬了55公里以后，全身发烫，也不是发烧了，就是发烫。我从网上查了一下，就是机体反应吧。昨天在旅馆休息了一晚上，还好点。今天不打算走太久，因为还要翻山，翻过这座山以后就没有山了。往后。今天这天气雾霾的非常厉害，好像要下雨一样。前方大同，现在风很大，而且是逆风，得一直推着。我看了一下天气预报，说10分钟以后会下雨。现在再等一等，看看会不会下。现在的风太大了，我还在这个里面。天气预报说一会儿有7级风，
我不打算往前面走了，风太大。今天就在这个桥洞露营了，过去看看怎么样？可不可以？现在风从这边刮过来。这大早旁的路。我搭在那儿怎么？哦，不放出，像个不放出一样。我说风太大了，哎，我就怕让主要是怕让大挂车撞了。对，实际跨过不是腿上上过3辆就乱了平了，那就好骑了。这给我卡到了，这才你就我爹了。不着急，反正我也没有事儿。没有事，就算上大堂那个时间那么长，能上？能上去。这主要住了房就能，我准备明天没有风的话，去那个烈士陵园看一下。那到那里也能那个啥。去那儿看一下，现在全是风，去那儿也没意思。我也是走呀，朝这个铁路啊，不远，就是4-5里了。这不桥底下还有个顶着了吗？万一下雨不怕。本来打算在这个桥下露营的，结果风一直从那边往过吹，那边就是大同方向，所以我今天就不打算走了。推上车又是逆风，又是爬山，还有10公里吧，爬山路。今天打算再去找一个地方，我一会儿打算再去找一个背风的地方。这个地方不行，这地方的风特别大，一直从那边往过吹。有人在这儿烧过火，这有一堆的矿泉水瓶子。现在我又重新找了一个地方，还在这个高速这儿。我把车放到这儿了。其实这个松塔是非常好的烧火的材料，里面有油。现在的风是6级，一会儿要到达7级，我要赶紧把帐篷搭起来先。今天露营太早了，现在应该是4点。高速上面一直有个警车，不会下来让我走吧？应该不会。开箱下这个袋子，这是我买的一个毛毯，光那个睡袋的话太薄了，晚上冷得不行。法兰绒的，今天晚上睡觉不会冷的。现在都晚上6点多了，风一直也没有停，现在还是7级风，一阵一阵的，我都怕我这个帐篷有可能扛不住。今天晚上也不敢做饭了，如果在帐篷里做饭的话，帐篷就潮的特别厉害，容易结冰。如果在外面做，那更不能做了，外面的风太大。万一引发了大火就麻烦了，外边都是松树，非常易燃。早上我在红源县城吃早餐的时候，顺便买了一块猪头肉。今天咱们就把这块猪头肉吃了吧，晚上就不用做饭了，省点事。给大家看一下这块肉，在店里买的时候颜色特别好看。今天咱们就吃点猪头肉，喝点水。睡觉一早去烈士陵园看一下，完事儿就出发大同。明天的风可能也不小，到时候再看吧。
和我们那的味道不一样，有一种胸质的感觉。我在我们那买猪头肉20块钱一斤，味道也挺好。红原蟹才28块钱一斤，不过我感觉人家这个是自己做的，我们那呢好像是批发的。今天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啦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